咳嗽咳久了会变成肺癌，哪有这么可怕？一到冬天呢，咳嗽的人就会变多，有的人就会担心咳嗽咳久了会不会变成肺癌。其实呀，常见的咳嗽跟肺癌其实没什么太大的关系，大家不要过度紧张啊。今天我就和大家来唠唠慢性咳嗽的5种常见原因。第一，感染后的咳嗽，这是最常见的啊，像是最近流感严重，很多人都会咳嗽，这种阵发性的咳嗽呢会自己好起来，不严重的话呢，其实都不用吃止咳药。第二，咳嗽变异性哮喘，通俗来讲就是咱们的气管呢有些过敏了，像是有的人呛了灰尘会咳嗽，摸了摸小猫小狗会咳嗽，但如果你同时还会有过敏性的鼻炎，最好还是去呼吸科看看。第三，胃食管反流，有的人白天没事，晚上躺一下就咳嗽，还伴有反酸烧心，像这种情况呀，想要止咳其实就应该先养胃。第四，鼻后滴漏综合征，有的人咳嗽是因为喉咙有白痰，这种情况想要止咳需要先治疗鼻炎或者是鼻窦炎。第五，慢性阻塞性肺积闭，这种常见于老年人，除了咳嗽还会气短胸闷，需要戒烟恢复肺功能，预防感染，甚至做一些药物吸入性治疗。肺癌其实很少表现为单纯的咳嗽，只要我们定期体检，早发现早治疗就行了。祝大家都健健康康，你记住了吗？